切叶蚁的蚁后正在用自己的身体作为养分来孵化幼蚁，由于被封在地底，没有其他食物，蚁后只能消化自己翅膀上的肌肉和部分的大脑来孵化第一窝工蚁。在第一窝工蚁的照顾下，蚁后恢复了一些体力，很快它就产下了第二窝幼蚁。这些幼蚁个头更大，且拥有锋利的下颚，可以轻易切开树叶，它们被称为觅食者。切叶蚁的工蚁兵团正在切割树叶，切割下来的树叶会被运回蚂蚁巢穴，作为真菌培养的养料。阿塔359号跟随众多的姐妹一起在这棵大树上劳作。为了将最好最嫩的树叶带回家，这些切叶蚁要爬到大树的最顶端，相当于13层楼高的地方。阿塔359号身长仅10来毫米，但它的耐力和力量却是十分惊人。切叶蚁拥有非常有力的下颚，肌肉可以占到头部重量的一半。没一会，一片树叶就被它切割了下来。像阿塔359号这样的觅食者工蚁，在整个蚁群数量众多，它们无时无刻不在辛勤劳作，为蚂蚁王国的兴盛贡献着自己的力量。虽然切叶蚁非常需要树叶，但它们懂得可持续发展，它们并不会将整棵树采光，而是选择从每棵树上都采摘一些，这样可以为树叶留出生长的空间。它们的脑袋可能只有针头大小，但这种保护资源的意识却是值得我们人类学习。不过这些外出劳作的切叶蚁很快就会迎来一场灭顶之灾，天空中传来一声声雷鸣，身处在高高树冠的切叶蚁暴露在外。它们没有像我们人类发达的听觉，所以听不到雷声作作，但幸好它们可以感受到大气压的变化。感觉不对劲的切叶蚁开始启程回家。阿塔359号想在回家之前带上一片胜利的果实，他抓紧时间奋力切割树叶，终于成功了。就在他抬起树叶准备回家的时候，另一只切叶蚁爬上了树叶，看来是想搭顺风车了。本来切割的树叶正好是他能搬动的尺寸，但加上这位乘客，就有些超出他的载荷了。但是天气情况正在快速恶化，阿塔359号已经来不及和他的姐妹掰扯了，他只能硬着头皮往前赶路。他必须争分夺秒，赶在大雨倾泻之前回到巢穴，否则很可能会有性命之忧。其他的姐妹们也都在抓紧时间往家里赶。好在经过紧赶慢赶，阿塔359和乘客安全回到了巢穴中。但并非所有的切叶蚁都如此幸运，还有很多在外面劳作的姐妹没能及时脱身。她们被大雨包围，雨水冲掉了她们回家所需的气味轨迹，这意味着她们很难再回到巢穴了。原本干燥的树叶由于被雨水沾湿后变得格外沉重，这让它们无法搬动，而一小颗从天而降的水珠就可能对它们构成难以想象的伤害，甚至直接失去生命。接下来，这个切叶蚁王国又会发生什么样的故事呢？让我们下期继续。